下面有点像什么？另一个边倒，然后这个边啊啊，然后我们就知道啊，知道吗？好 ，OK， 那我们现在切，知道吧？不打掉啊，不打，明天打。我们等他切完了可以一起打。
你把朝我这里朝就是打过来一点，哎，对，打过来一点。我力很大哎，啊，这个力很大了，力气很大。他要把那个刀片，这个前面的盖住，要这样子呢，他就不会有那个。那你首先先那样子拍啊，拍的时候切的时候再这样子切啊，这样子没关系吗？然后我先等他，等你看他切片已经刀没有下去了，然后快点切。那这个怎样切行吗？先切哪样切？就这样子先切起来，冰层有一点糊，不然就让它切出来就是糊一点。哎，对。木刀有冰层，切过来没有冰层那两个关系怎么办？哦，对的，因为是它是100%的，对。怎么样？3、2、1，开始。Thank you.
要不用画的，那不用开钱的，真的分析。看到了没有？三、二、一，正直。好。那这个是我这个部门就相当于干部了，干部干部。那这个方面，那我这个我这个是联系，我们是联系他，一定的啊。把针拿到这里来，你再假装推一下，然后你去上面推的好了，上面的好，开一点吧，我再放我们开一点，然后我看有没有问题，我们那个，还有我还有烧瓜，刚刚那个是怎么样？还有东西，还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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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你认识我是吧？然后他说我是哪里的？姜，哎，那个吃里面那个水管要不要放一下呢？啊，西林水管要不要搞的？要，要的吗？要的，要放一下。那个要先凿出来或者怎么样啊？先凿，凿的话我就用你的技术，带一个镜头。啊，哎，那我那个西林管是怎么样？把西林管给我，然后我看到镜头，看到手里。西林的话是要还要再切长一点啊，哎，要切长一点，要再切光。西林的话是等一下就是不用拍就没关，不用拍直接切出来凿出来放进去。对对对，哎，是的，我们就拍一个。我叫他去看一下那个是怎么。他过几个小时会结果。测试。那你再贴掉了。嗯。是想西林的吗？那我先拍一下好了，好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放，我们慢点。深度的更深，你好。